孙楠的感情生活非常丰富，暂且说他这两段比较出名的感情生活吧。他现任潘位不是个省油的灯，自己小三上位，死下也是个人精，他背地里处理了不少想要勾他孙楠的女人，要不然他也不会稳坐正宫位置至今。孙楠的前妻买红妹也是小三上位，三的是一个歌手欣欣，欣欣为了孙楠放弃了自己留学日本的机会，恋爱时期更是放弃事业陪伴孙楠。买红妹上位后，孙楠就和欣欣分了手，欣欣参加节目，孙楠还直接受欣欣测他热度。王子薇关系户，王子薇是冯绍峰公司的人，他出演了至宝中的小桃，他之所以能够拿到这个角色，就是冯绍峰给塞进来的。知否这个剧中有不少的关系户，不过正午阳光对戏要求严格，即使是关系户也要经过审核，剧中有合适的角色才会给。王子薇是上戏的学生，签约公司后就一直在拍戏，公司对他还算力捧，让他先跟着前辈们刷刷脸。他接下来有一部主角戏，属于小制作练手作品。孟美岐吴宣仪塑料姐妹，孟美岐和吴宣仪两人私下就是朋友，不好不坏的那种。目前吴宣仪和孟美岐属于竞争关系，两人私下偶尔会较较劲，但不会拿到台面上来。两人虽说是竞争关系，但走的路线不同，他俩在团队里会互相比较，但不会给对方使绊子，当遇到共同对手时反倒会抱团抵御外敌。李希瑞靠背景上位，李希瑞家庭条件非常优越，他早前在家庭的时候，家里人就没少动用关系帮他，奈何无论是公司捧他还是家人费力，都未将他捧红。李希瑞之所以不再和家行续约，主要是因为热巴火到了他的前面。之前李希瑞是家行第二力捧的小花，热巴上位后，他明显感到自己不受重视了，故而不再续约。离开家行之后，李希瑞资源还行，他后来知道的都是一些主角戏份，目前他手上一共五部作品待播，至于能不能抱得看播出之后的效果了。红娘很花心，红娘以前参加过恋爱节目非常完美，和很多恋爱节目一样，这个节目也是有剧本的，红娘当初在这个节目中还挺红，本人也拥有了一定量的粉丝，后来红娘和节目中的一位女生牵手成功，两人私下经常秀恩爱，后来红瑶还在节目中求婚，可惜两人并未走进婚姻的殿堂，分手原因是两人之间出现了第三者。红瑶后来被挖当了演员，但她不是很受公司重视，不过公司自制剧不会少了她的角色。属